感觉到这个机会非常难得，因为最近几年我们国家航天工程取得了很大进步，就也是有感于国家航天事业的进步，有背后有这样一个非常杰出的团队，方方面面的人才吧。这感受就是感觉到一个大工程确实非常复杂，然后需要解决非常多的问题，然后有很多的技术细节需要解决，然后人的精神信念也起到很关键的作用。我个人的话，我觉得这么一个三期的这个整的一个工程的话，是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国家力量支撑，能够很好的如期的完成任务。空间探测能力是咱们国家强大的象征，国力强大的表现。因为就是我觉得这是一个比较非常有意义的一个讲座，像即使是我们平时看到很多媒体或者各种新闻的，我们对这个航天工程的里面其中的内容也不是非常的了解，但是通过这样的一个讲座，可以让大众能够知道国家在进行这样的一个战略的部署，还有一些它为什么要这样做的一个意义。